南投德山举办茶的活动，邀请到韩国甲日本的茶艺师来台湾做交流，嘛互民众会当欣赏到韩国甲日本的茶艺表演。 穿韩国传统的衫来甲大家行体，代表茶艺展览特别起稿。德山电工所特别邀请韩国宝盛茶文化研究会茶艺师来到德山国际茶道节现场交流。 죽산차가 향이 좋고 竹山的茶叶很香好喝，所以他以后经常喝竹山这边的茶叶。韩国茶艺师对德山好茶做比试学了解得知，在德山国际茶道节除了韩国茶艺师演出，电工所嘛邀请到日本茶艺师在现场表演，那就国际交流推广德山茶，毛民众欣赏到精彩茶艺文化。茶 到处都有，那我们希望借由文化的力量，把它带往全世界。想要食到好茶，或者是欣赏日本、韩国的茶艺，甲台湾有倒一无共款，来一座德山国际茶道节就对啊。 Hello， 我是庄宇杰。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